全国投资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趋势指标，我是启发投顾郭先生。台北股市今天开平盖以后直接做下杀，当然今天那个说的下杀重点是在立院审大户条款的部分，那当然所有人都在做功啊，那终于在12:30的时候敲定，也就是说大户条款它通过，不过呢它的门槛一样是10亿，不过最后一个说的弹书107年才实施，也就是说冻结3年，有3年的一个所谓的空窗期。那也就告诉各位，今天那个所谓下杀，事实上你要看待的是一个所谓的利多，因为暂缓实施。那第二个，我们再来谈谈那美股的部分怎么去看。那我之前跟各位谈过哈，在免费技术班，那我今天会讲的比较仔细一点。好，重点，昨天我怎么跟投资们谈的？来。我们都事先预告给各位，郭先生的电视节目绝对不会是事后诸葛亮。好，那我对错一定都跟投资们谈。就比如讲，昨天很多人在讲台端，那昨天我已经预告给你了，股价涨了一段，那你才去讲一档股票赚多少赚多少，那来吸引会员来参加它，那事实上没有意义。今天就跌停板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好，所以我就跟各位讲哈，你要看的节目是事先预算的，而不是事后诸葛亮节目。好，昨天12月16号告诉各位，今天12月17号，来8990，今天最高8972，差18点。那低档我告诉各位8922，结果到8826，哇，老师这差距快达到100点。好，今天外公啊。神人卡波有时错，卡波大差啥人无？今天我是突锤，我也是跟各位讲，好，我不会像很多老师哈，扬善弃恶，也就是说只讲对的，不讲错的。那今天呢，它跌下来，它是一个所谓的超跌，因为超出我的预料之外。来，今天开盘，我认为它的低点大概就是在这里。就在这里，结果它超跌了。那超跌代表它会有超利润。重点来，明天怎么看哈？12月17号来讲，12月18号，短线的，事先预算的。那这怎么来的？怎么来的？怎么来的？好，这个你是我会，我都会教各位。好，12月18号加权的部分，8770到8880。好，这里是空底，这里是多底。好，有记起来了哈，这事先做预算的。那这种技术分析，我一直跟各位讲过，你要事先预算的技术，那你看的节目是事先预告的，而不是事后告诉你赚多少与赚多少，听得懂吗？好，那相对的哦，来，我们来谈谈这个盘你怎么看？我用加权跟投资们谈，之前跟各位谈过，对不对？好，这9251，我就叫投资朋友，你应该要卖，来，看电，看这个荧幕，好。那这里都没看到，我调整一下，好，下来在8901到8841。那今天最低来到8826，它属于一个说的超跌。第二个来，前面这一根是所谓的起攻 K D， 这一根是起攻 K， 它的低点是8828，那这一根是所谓的高空 K。它的低点是8821，这一根是轧空，这一根是起攻，也就是说轧空以后压回来到前轧空 K， 它变起攻8828、8821。好，那这里要跟各位讲8841，今天来到这里，那你要站在多方做一个所谓思考，我都直接跟各位讲答案的。好，电子股的一个所谓部分，好，没看到、哦，今天大。外资大卖206亿，那很多人就看坏了，很正常啊。投资朋友一定是看到涨，看到外资买超就看好，看到外资卖超就看不好。这368，那我算出来350.39到353.1，那今天最低来到多少？350.3，到了。调整一下，好，那这个点，那我们再看这个点，这个点是前面的一个说的起攻 K D， 那
这里是一个所谓的合线的部分，这一根是高空 K， 这一根是起空 K， 那来到这个位置，它的低点是在349.84，那这一根所谓高空 K， 它的高点是349.62，这边的低点是349.8，然后我这里告诉你350.3。那今天最低来到这个地方，所以来告诉各位，加权跟电子都已经是属于短线上的一个所谓的超跌，你要注意哦。好，那当然，你在看台股的时候，你必须还在看美股。美股，我之前免费技术棒教过了哈，在这里1585，这边我就算出来了，从高点这里没看到，我就知道。道琼低点在这里，结果他来到这边，来到这边，我在节目上，在我免费技术班，我就讲，会先来到17919到18272，那最高这里来到17991，好，那碰前高低空头抵抗，它会压回，好 ，OK， 压回，今天道琼最低来到17067，已经来到这个点，好。17991到17067，这边不是差不多900点吗？那900点的0.382，从17991加上去，大概就在18200。我刚才在讲这个，你听得懂吗？这里都没看到的时候，事先算出来，道琼会从15000涨到这个区域。那第一个就来到这边压回，那现在来到17067，那来到这边这个点减这个点向上0.38的位置就在这里。哎，我讲啊嘞，很多人都听不懂，为什么？因为这都事先预算的技术，所以这个高点，道琼这个高点我这边就算出来了。那压回这边算出来，它属于超跌，那超跌来到17067这边的部分，这一段的。跌势做事先预算的，然后呢往上加过这个高点上来就在这里，所以代表道琼他开始在做反弹。那今天的一个所谓今天晚上的 FED 的一个所谓的联准会的一个所谓利率会议，他告诉你可能不升息，因为现在是4点，对不对？你自己看美股的期货盘，它是呈现一个所谓的大涨，所以告诉你道琼在这边。跌下来以后，这一段我事先算出来，那它开始要往上，会来到这个点。那同样的哈，这我在免费技术班的教得很清楚。这高点，这416这边就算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上来第一次就告诉你4800，这叫 Nexta， 4800，结果最高到4810。那压回来过程，我说4504，那今天的 Nexta 最低的到四，大概在4500几，好，也就来到这个位置。好，那这一段向上加上去，大概就在这里。所以来告诉你，道琼跟 Nasdaq 它开始要做一个所谓的反弹坡，最后的一个所谓的陌生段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你看到近期台股受到大户条款的一个所谓影响，在做一个所谓下跌。你看到美股在做一个所谓，你看到美股在做下跌，你看到所有人都看不好，那这个盘你要看待它是要做一个所谓的反弹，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同样的哈，玉金光，之前我怎么跟各位讲的？这我事先预告，我没有事后哈。80块的玉金光告诉你会涨到126，对不对？这里有126。玉金光这里，我在这里买，这里买，上来我都告诉你这里要卖，最高129，我都告诉你我126要卖。卖完以后，我在节目上我没看到，我们跟哥哥讲97我会买回，今天呢已经来到102，那就告诉你，当玉金光在跌下来破百的时候。来到这附近，我就会买。那我没看到的时候，这个高点这里算出来，这个低档这里算出来，这是事先预算的技术。我是现在讲的吗？
很多人都在看我电视节目呢。来，可曾跌到这里？之前跌到这里，底部没人敢买，245到233，没人敢买，我一直在买。当涨上来，一堆人在追的时候，11月28号获利出一半。我不是对的才拿上来讲，这一段都全部买。我为什么买？我这里不是告诉你吗？245我没看到哦。技术分析，如果你看到，你再来学没有用。这一段我都告诉你，312我就知道会跌到这附近，来到这附近我就会买。当涨上来的时候，所有人在买，我先卖一半。你刚好看到11月28号。然后压回来，现在又回来这个点，我连续两天在这里买可成，听得懂吗？好 ，OK。所以我都跟各位讲哈，我做股票绝对不会是事后诸葛亮，我对错都结。哎，投顾老师像我这样很少的啦。那重点是事先预算的技术，好，你可以抓到加权跟个股，那所有的加权跟个股的高低转折点怎么去抓得到？有状况你调整一下，你一样知道啊。所以我说12月19号三关价的免费技术班，这免费的哦。那刚刚文中跟我来波比哈，那你说如果去运用三关价趋势转折去算到起涨股，为什么？我玉金光可以买在最低，智冠我可以买在最低，可成我买在最低。当你们在追玉金光在追可成的时候，我卖给你。那为什么我宏达电可以买在120，可以买在126？为什么美绿可以买在100？对不对？这边都事先预告给各位，为什么我都买在低档？那你要不要学？可以吗？我说哪里你来，我要教各位去算明日的涨跌或点数，还要运用均线偏移。哎，这我发明技术分析哦，趋势转折，预算明年第一季的行情，有瓶盖股、高价股、生技股都要来听。现场赠送一档3到5成的起涨股。之前你拿免费技术班，玉金光80几块飙到126，可成230几飙到260几，宏达电126飙到149，美绿100飙到118，对不对？是不是都事先预算给各位的？而且我在免费技术班上面教的一清二楚。以前你要上我这种课，你可能要交很多的费用。那现在我跟各位讲，但我现在呢，就想要帮助全国投资朋友。也就是说，你来，你有问我就必答。以前上我这课可是要交很多钱的呢。那我现在因为敞开大门，教很多人这种就是所谓的秘技，这外面没有这种秘技，外面没有。好啊，对你会不会有帮助？好，我等下讲啊，讲到文珠公有来波比，你给我讲探钱。之前来的，你可成、玉金光、包括联发科、亚光、美绿、智冠、宏达电，不是全部都买在低档吗？有没有赚钱？有来的波比，无来你的代志。好，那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真的想要学那种高端的技术分析，可以事先预算的，就包括我刚刚在讲。道琼跟 Nexta， 如果你听不懂我怎么去算的，你到我免费技术班，我一五一十的教各位。好，那不客到免费技术班，直接跟着我们做操作的，注意广告中时代电话。那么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现场再跟各位继续谈。很好，但用对方法更重要。选用有能源效率标识的六大电器，5个等级，越接近地球级数越低，节能又省钱。能源效率看清楚，节能省钱有一套。好，免费技术班秘技大公开。那什么时候我免费技术班会关门？我不知道。但是你把握良机，座位有限。那我教你如何运用三关价趋势转折去预算个股的起涨点。还有算出明天要涨还是要跌跟点数，还有应用均线，还有
趋势转折去预算明年第一季的行情，瓶盖股、高价股、生技股、小型标股怎么抓？现场送一档3%到5%的起涨股，注意广告中时段电话。您是要消极的等待机会，还是要积极的创造获利？启发投顾帮您启动制胜的关键，发现财富的钥匙，勇敢做出您明智的选择。咨询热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启发投顾三关架免费技术班，12月19号晚上7点在台北，要告诉您。如何运用三关甲趋势转折预算起涨股？教授预算明日涨跌与点数，运用均线偏移趋势转折预算明年第一季行情，以及瓶盖股、高价股、生技股、小型标普预算，还有现场赠送一档3%到5%起涨股，名额有限，请先来电预约。加了个主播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头痛，请用5分钟。评价婚礼，顶级享受幸福就从一人开始。关于幸福等待，就像是我俩人生故事的前导片，给你一场高贵不贵美丽回忆。老店新开，风华再现，一郎以全新面貌为您服务。吹气听，先用气听5分钟。好，换回到现场，来盘尼，我在昨天一开盘就买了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大盘跌，它一样跌，但是呢，我还一样赚钱。12月15号礼拜一告诉各位的，对不对？那我昨天12月16号一开盘我就买，那昨天呢一开盘没多久就开始拉到涨停板，那它现在在什么地方？我在这里买，现在在这里。你有最快要拍口的收窄哈，啊，现在在这里，我是照讲，重点它是在高档还是低档？我不会买做股票，我不会买这里，这高档我就知道会跌到这里，51到56，那来到这附近，我都当然会买啊，会买啊，对不对？物联网的股票，我是买未来会涨的股票，郭先生不会去买。现在在涨的股票，听得懂吗？如果你做股票，你看到人家在讲现在在涨或涨一大段的，你知道他们在干什么？你知道他们在干什么？那我带会员，我是压回整理跌势买，而我都是事先做预算，我不是事后。那这种事先预算的技术，我不管你学多少技术分析，外面学不到，你花更多钱都学不到。以前要学有这种事先预算技术，你可能要花10几万。但是现在呢，因为我想帮助更多人，我跟你讲啦，我有跟关圣帝君讲，我能够救多少人，教多少人，就多少人。那其他不相信我的，那就算了，跟我没缘就算了。那只要你到我的免费技术班来，我会教你你怎么去事先看待一档股票的高点跟低点。你学这么多的技术分析，花了这么多钱，甚至你有软体的，有没有办法做得到？根本做不到。那为什么我的可以？三关架我发明的，双关架我发明的，趋势转折发明的，均线偏移我发明的，这是你市面上看不到的，因为发明者是我啊。那这些我愿意秘籍大公开，秘籍大公开。所以我跟各位讲说，来。如果运用三关价趋势转折去预算起涨股，我玉金光是买最低80块叫你要买，美丽100块叫你要买，宏达电叫你126要买，可成叫你233附近要用力买，对不对？智冠呢告诉你80块要用力买，那个时候都是在低档，那这种技术分析可以买在最低点的，你是不是很羡慕？不要羡慕，你来我会教各位。很多人到我免费技术班，曾经很多，常常去参加一般
技术分析的那种讲座的，然后到我的免费技术班上过一次以后，啊，老师，好厉害的，为什么你都可以事先算出来？我跟各位讲，你长期看我电视节目，郭先生会骗你吗？我骗过你吗？我很不屑人家骗人的人呢，所以我说投顾要正本清源，也就是说，为什么大部分的投顾老师都在讲现在在涨或涨一大段的？因为不这样讲，他们收不到会员啊。但是呢，郭先生呢都讲未来会涨，他现在是在相对低，然后是在低位接，然后呢，我这样在做股票的时候，得到很多投资者认同，因为大部分人赔到怕了，跟其他老师跟到怕了。那你到我们免费技术班，你有没有赚到钱？可以哦，你来都会赚到哦。为什么？玉金光、可成、宏达电、美绿、亚光、智冠，包括盘仪，这种我都是买在相对低档。那告诉你如何去预算隔日的涨跌跟点数，就跟我现在每天事先预告给各位。你到免费技术班，你学学，你大概未来你会变高手。而重点呢，你旁边会有很多人来问你。那你可以很大声的告诉他，郭先生教的。我等下讲啊，教技术分析是我的正道，做投顾老师是我的副业呢。那因为精选偏移跟趋势转折预算明年第一季的行情，有瓶盖股的，有高价股的，还有生技股的，好，小型的标股，你怎么去做预算？那我没点到名的股票，只要你有来问，我就必答。现场赠送一档3-5成起涨股。之前有来的。你玉金光没赚到吗？你可成没赚到吗？你 TPK 没？你宏达电没赚到吗？对不对？你亚光没赚到吗？所以我都跟哥哥讲哈，给他告文珠公无来有波比，事先预算的技术，外面你学不到了。这种是秘技大公开，这种是事先预算，利用切割率事先算出多底跟空底，趋势转折去判定低档跟起涨点，使用三关价、双关价去崛起短线的多空利润。那中长线的部分也是没有问题，好，那我什么时候免费技术班要关门？我不知道，座位有限。那现在很多人在学，真的，投顾老师很多人在办技术班。你去，你听的技术班不是每个人都告诉那种免费的那种讲座，不是告诉你他赚多少、赚多少、赚多少吗？我在节目上，我从来只告诉各位。包括我们的免费技术班，我只告诉各位，我怎么去买在相对低，我怎么去算到一档股票或加权的高档跟低档。那你长期看我电视节目，我没有买在相对低，我会不会赔钱？那为什么很多人愿意跟着我？为什么很多人愿意来学？对你没有帮助，你又不花一分钱，那就算你跟我有缘，到我免费技术班，让你开开眼界。就比如讲，我一开始讲盘的时候，我们告诉各位 ，Nasdaq 跟道琼怎么去算？我 Nasdaq 道琼抓得到，我台指加权我抓不到吗？重点，给他告文珠跟我来波比。那中南部的投资朋友不客到免费技术班，啊，想着跟着我们学的，啊，一样，啊，有给各位一个说的现场的大优待。祝各位明天操盘顺利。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
能很好，但用对方法更重要。选用有能源效率标识的六大电器，五个等级，越接近地球级数越低，节能又省钱。能源效率看清楚，节能省钱，有一套。好，免费技术班，那你来，你就可以知道加权跟个股的高低转折点，你自己就会算，对你有没有帮助？非常有帮助，因为你永远知道一档股票的高点跟低点在什么地方，而且都事先预算，对你非常有帮助。那现场有一档三到五成的标股，你可以来可以赚。好，那不客套，免费技术班即将跟着我们做操作的，一个月的费用，三个月的汇集，想要去免费技术班，或是跟着我们一起做操作的，速拨02-2389-8689。您是要消极的等待机会，还是要积极的创造获利？启发投顾帮您启动制胜的关键，发现财富的钥匙，勇敢做出您明智的选择。咨询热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启发投顾三观价免费技术班，12月19号晚上的7点在台北，要告诉您。如何运用三观甲趋势转折预算起涨股？教授预算明日涨跌与点数，运用均线偏移趋势转折预算明年第一季行情，以及瓶盖股、高价股、升级股、小型标股预算，还有现场赠送一档3-5成起涨股，名额有限，请先来电约。开了个主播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国际家具馆、大池摩天轮馆，冬日购物节挑战全年最底价，精品家具一次都能买齐，很大很好逛，快到大都会国际家具馆参加冬日购物节，交通很方便哦。平价婚礼，顶级享受，幸福就从一档开始。关于幸福等待，就像是我俩人生故事的前导片，给你一场高贵不贵美丽回忆。老店新开，风华再现，一郎以全新面貌为您服务。下沙下沙只要4折，轰天雷买一送3，感恩回馈大放送。即日起参加轰天雷终极实务班专案，让你可以学到轰天雷的